吴国要兴兵伐齐，臣请知道了吧？臣知道了。齐国是个大国，若吴要伐齐，怕是要请全国之兵方能取胜。是的，夫差肯定会这样做的。夫差如果率全国之兵北上伐齐，那他的国内就空虚了。寡人真想趁这个时机讨伐吴国。大王认为这是最好的时机吗？时机倒是一个，只是寡人再一想，吴军非常强大，且没有经过作战的消耗，一有什么动静，若夫差率军回戈一击，我军也未必能取胜。大王思虑得很对，现在伐吴还为时尚早，臣倒以为不但不能攻打吴国，相反大王此时应该派文种大夫出使吴国。这个时候出使吴国？是的。范卿的意思是向夫差再一次表示忠诚，对吗？是的，大王要向他献一些贵重的礼物。珍奇珠宝不计其数，还能献些什么呢？军队。军队？对，军队。文清，你告诉夫差，就说寡人要亲自率领一支军队随吴军参战伐齐。寡人想这要比最好的贡物都能讨夫差的欢心呢。明白了。大王此计甚妙啊，不但麻痹了夫差，而且还麻痹了像吴国那些怀疑大王的大臣们，如伍子胥之流。嗯，好，就这么定。范卿，你速为寡人准备3000老弱兵卒。遵命。大王，若是让勾践出兵相助，只要下一道诏书到越国，两个勾践不敢不从啊。寡人并非真正需要越国的兵马，也并不担心越国会趁机偷袭吴国，他勾践还没有这样的胆量。是，只是相国屡屡进言，称近年来勾践正励精图治，重整武备，寡人不能不察。寡人所以这样做，也是为了试探一下勾践对相助吴国的诚意。大王英明。臣背离拜见大王。平身。谢大王。贝离，臣在。今日请贝离大夫来，是要与你寡人一起接见文种大夫。臣知道了。启禀大王，勾践专使文种大夫到。请。是。有请文种大夫。东海罪臣勾践之专使文种叩见仁慈的吴王。免礼。臣谢大王。勾践命臣冒昧前来进奉贡物，再一次感谢吴王之大恩大德。勾践命臣向吴王禀报如下。勾践听说吴王将弘扬大义，援救弱小，讨伐强暴的齐国，以匡扶周室，所以勾践派文种奉献越国先王珍藏的铠甲20副，取卢两矛，不光明剑，以此来祝贺吴王麾下讨齐大军将士。敝国虽小，
勾践已调集了3000人马来跟随代王，勾践愿意身穿铠甲来做代王的前驱之卒，即便战死疆场，死而无憾。嗯，贝离啊，啊，你看如何对待越王勾践的一番诚意呢？小臣哪能回答得了这样的大事啊？嗯，那好，文种大夫，请你向越军勾践转告寡人的谢意，寡人收下他的礼物，也收下他的军队。只是越军勾践，他毕竟是一国君王，还是不必来了。臣遵命。大王，末将已将3000人马备好，已被大王调遣。嗯，此次随夫差北上，要事事小心。夫差对越国依然有猜忌之心，他一定想比较一下吴越两国的军力。一旦与齐国交战，我军一定要示弱，绝不能逞强。记住了，大王，这样吴国不就更轻视我们了吗？我们越国这么多年的耻辱都忍受过来了，这点小事算得了什么？总有一天，你会认识到我勾践是个什么样的人。是寡人是囚徒，被夫差和西施赶车。那他认出大王吗？嗯，在寡人伺候他登车的时候，他认出了寡人。那他说了些什么？寡人永远也忘不了他那双惊愕的凄惨责备的目光。那后来呢？他就昏倒了。你不知道，寡人那是趴在地上，连动都不能动，不能搀扶他，甚至不能说一句痛惜他的话，连一丝感情都不能露出来，不能让人看出来寡人认识他。寡人当时想，无论如何一定要东山再起，一定要把西施夺回来，寡人一定要灭掉吴国，杀死夫差。
你又要打仗了？怎么了？其实受不了战争。爱妃，你太善良了。可是你想过没有，夫差是一国之君呢、啊、当今之事，列国纷争，弱肉强食，不进则退。吴国若是毁于夫差之手，夫差还有何面目去见九泉之下的列祖列宗呢？其实不懂什么军国大事，其实只明白一个道理，善勇者溺于水，善战者亡于战。西施承蒙代王宠爱，视西施为知己。西施实在是感激不尽，在别人眼里，你是代王，是诸侯，是称雄一方的霸主，可在我西施眼里，你就是我的夫君呢、啊、代王。西施今生已经没有了故国和亲人，你不能再没有自己的夫君呢、啊、代王。爱妃，哦不，夫人，你的心意夫差全明白了。不，你不明白，你心里想着的永远都只有你的霸业。公元前483年，即夫差13年，吴国讨齐大军与齐军战于齐国之艾陵，吴军所向披靡，势不可挡。哎呀，贝里大夫，吴相国回来了。真的啊？是，你看看。哎呀、啊、哎呀、哦、哎呦，没想到贝里兄你还能活着回来呀。哎呀，我呀，我的死期还没有到啊。你好啊。好，请请。哎呀，你可好啊。好好好。哎呀，子虚兄啊，贵途中见到大王、哦、相国有礼了。免礼、啊、见到了。那没有留你在军中吗？只是随意说了说，要是把我留下，他不是怕我给他制造麻烦吗？啊，那倒是啊。子虚兄啊，你知不知道吴齐两军交锋了没有啊？啊，在旅途中听说了，交战双方已经在艾陵摆开阵势，血战了起来。那胜负呢？众说纷纭，一直还没有确切的消息。该有个消息。是啊，子虚兄，代王如果这次打了败仗，你我的处境就会好一些啊。啊，那吴国就有救了啊。禀相国，我军在艾陵击溃了齐军。知道了。啊，这代王打了胜仗，你我的处境就更坏了。
你我的安危是小事，吴国就更加危险了。启禀大王，艾陵一战，齐国200万大军几近全军覆没，战车800乘竟为吴王所有，上将军以下官兵被吴军斩首数千，生俘数万众，吴军的确是勇猛异常啊。依文清看来，我越国军队还能与吴军相敌吗？只怕暂时不能相敌。吴军如此强盛，寡人何时才能雪耻？齐国君王之专使小臣鲍牧叩见大王。平身。谢大王。昨日寡人遣使向贵国君王建议两军息战，以免伤戮过重，寡人愿意与贵国君王讲和，不知贵国君王同意与否？敝国君王讲，本来开战一方并不是敝国，而是吴国，是吴侯渡过了江淮，亲率大军行千里之路来伐敝国，现敝国战败，吴军要与敝国讲和，敝国怎敢不从命？我们君王将于明日由臣陪同携犒军之礼，亲临吴军大帐与吴军会盟。好，传寡人之命，明日寡人将亲自迎接齐军。犒军使臣拜见吴王。小臣奉齐军之命呈上犒军礼单，请吴军过目。吴子胥不是说齐军不会赶着牛羊向寡人献犒军之礼吗？齐军也不会派奇女向寡人奉献鲜花吗？那吴子胥目光也太短浅了。大王，我们吴国的军队得到如此荣耀，在历史上还是第一次啊，这都是由于大王的雄才大略才得到的呀。齐侯驾到。有请齐侯。吴侯，齐侯，现小臣伯匹宣读吴侯草拟之吴齐爱陵合约。约曰：吴齐两国君主共议，愿即日息兵停战，和睦友好。盟约一经盟誓，吴军即撤回本国。吴侯夫差齐侯杨生与齐国之爱陵签约。齐侯以为怎么样啊？寡人无异议。嗯，好，
请二位君主歃血盟约吧。请，请。我吴侯夫差。我吴侯夫差。我齐侯杨生。我齐侯杨生。愿遵守此盟约，违犯者齐国不昌。愿遵守此盟约，违犯者齐国不昌。我们击溃了200,000齐军，杀伤了齐军30,000多，也援救了鲁国，可是我们也损失了20,000多人马。然后这代王就主动提出息兵议和，您说这一仗我们得到什么了？寡人此次击败齐军，使鲁国免于齐军杀戮，众卿以为鲁侯应该怎样感谢寡人呢？让鲁侯向代王献珠宝锦帛，让鲁侯向代王献军粮万斛。臣以为按周礼最隆重的礼品应该是三牲了，就让鲁侯进奉三牲吧。有了三牲，带回都城进奉太伯庙，祭祀先王，光宗耀祖。亲的这个主意好。不是说盟誓以后撤军回国吗？可到现在怎么还不撤兵呢？你看，那不是鲁侯姬将来了吗？代王按兵不动，不就是为了等鲁侯姬将来吗？向他感恩呗。哈哈，称吴侯亲率大军大破齐军，才拯救了敝国百姓免遭杀戮，举国上下无不感谢吴侯大恩大德，寡人专程来向吴侯致谢。鲁侯太客气了，寡人伐齐不仅是援助贵国，也是秉承天意，匡扶周室而战，这是为诸侯的应尽的责任。话虽如此说，寡人还是应该报答吴侯，但不知吴侯需要些什么。大王，请恩准臣向鲁侯进一言。准卿所奏。尊敬的鲁侯，我们君王应鲁侯之邀，伐暴齐，援救贵国，符合大义，并不图鲁侯回报。既然鲁侯诚心要报答我们代王，我们代王要是拒之不受，就显得有些不恭敬了。我们代王是仁慈的国君，既不要贵国的疆土，也不要贵国的珠宝锦帛，请鲁侯奉献300牢吧。100牢？是的，就请鲁侯奉献100牢吧。请我们君臣商议一下吧。请。代王，按周礼，一国的君王只能接受12牢，他怎么能够要100牢呢？是啊，代王，100副牛羊猪头不值什么，就给了他吧。哎，这不是价值多少，这是礼法，违背礼法是要被天下人耻笑的。大王，这个吴侯就是按虚名，满足他吧。至于合不合礼法，我们是被迫，被耻笑的不是我们。好吧，那就给他100牢吧。寡人愿向吴侯奉献100牢。伯卿，在大军回到都城，直接到太王太伯庙，以鲁国奉献之100牢
祭祖。拜老祭祖，无比荣耀啊！啊！祭祖，这怎么可？这怎么可以呢？这怎么可以呢？一百老，一百老啊！啊，这怎么能行？这是违背周礼的。别这样。啊，多少年，我都没看见你这样激动。你要知道，这是违背周礼的。我知道。一国之君只能接受十二老，可是这一百老，这是要被天下人耻笑的。你不是早已决心不再过问国事了吗？啊，国事我可以不过问，但是这周礼，这周礼是要恪守的。先王，先太王在上，夫差出征齐国，待先王及列祖列宗诸先王之庇佑，得以大败齐军，凯旋归来，特呈鲁侯奉献之百劳，以享列祖列宗在天之灵。大王，王叔公上书。大王，看来王叔公是老。啊，来人还等着您回书呢。啊，让他转告王叔公，王叔公的来信寡人已读过了。是，请他转告寡人对王叔公的问候，祝王叔公长命百岁，颐养天年。是。啊，禀报大王，我军随吴军去起参战人马回来了。好，叫那领兵的师帅进帐见寡人。是。末将奉命率领随吴军入齐作战之师回来了，特叩见大王。战况如何？我部随吴军入齐，与齐军战于隘岭，齐军二十万大军溃败，中原各国为之侧目，吴侯大度并没有置齐国于死地，主动起兵与齐国媾和，又向鲁侯索要百劳，鲁侯明知违背周礼，慑于吴军强大，不敢拒绝。寡人知道了，你下去歇息吧。是。看来吴国国势正是鼎盛时期，轻视不得呀。寡人倒是认为未必，要知道盛极必衰。大王，臣以为大王报仇雪恨的日子到了。此次吴军伐齐，击溃了齐军，夫差一定会认为他天下无敌。从他违背周礼向鲁侯索要百劳来看，夫差现在已经是骄横的可以了。常言道，骄兵必败，这是其一。其二，既然
吴军战胜了齐国，也一定要与强大的晋国争霸。夫差一定会带重兵远离本土，到晋国向晋国挑战。到那时，寡人突发骑兵，一举占领吴国。吴军即便是想回军驰援，也绝对是来不及了。吴国一旦被我占领，军心动摇，哪里还有什么斗志？我军必胜无疑。代王剖析的甚为透彻，只怕有一个意外。如果伍子胥再次阻止夫差北上，我们的复仇计划就会完全落空了。是啊，夫差早已把伍子胥看作是老迈昏聩又犯上忤逆的臣子，是阻挡他称霸的障碍。他未必会听伍子胥的忠告，也许还会除掉这个两代老臣。一旦伍子胥死了，就再也没有敢向夫差说实话的人了。国清啊，寡人已经决意北上与晋国争霸了。大王英明，臣倒有个建议。大王在北上之前，应该派遣一位专使去朝见周天子，求得周天子给大王以封号。这样一来，大王北上争霸，侍奉天子之命，以匡复周室，名正言顺。一来可以堵住朝中那些有意义的大臣们的嘴，二来也可以使各国的诸侯不敢轻视大王，一举两得。好，伯清的这个主意好啊。这充任寡人专使去朝见周天子的重任，就由伯清来承担吧。臣遵命。子胥兄，子胥兄啊，北林兄，请坐。子胥兄啊，伯嚭奉代王之命去朝见周天子去了。我早就料到了，北林兄，吴国危险了。怎么就危险了呢？夫差脑子膨胀了。你是说代王？对，夫差发起得胜，派伯嚭朝见周天子，一定是要向天子讨个什么名号。有了名号，他就会更忘乎所以了，就要举全国之兵北上称霸。可是他哪里知道，勾践羽毛一丰，他要趁我国内空虚之际，要大举发兵伐吴，吴国不危险吗？那该怎么办呢？是啊，作为老臣，应该向君王进谏啊。进谏？啊，再进谏你就保不住脑袋了。夫差不要我的脑袋，勾践也要我的脑袋啊，一样，一样啊。那我该怎么办？你呀，这一辈子唯唯诺诺，既不敢争谏，又不愿去阿谀奉承，你说你能怎么办呢？哎呀，怎么办呢？老臣都死得差不多了，
还有哪个人的话大王能听呢？如果大王的父王和黎大王在世的话，那就好了。这不是空想吗？和黎大王在，那正是另一番景象啊。大佛，我倒是想起一个人来。哦，哪个？大佛，你忘了季札王叔公啊？这会儿他还应该在炎陵村社。大夫，你忘了，他是当今代王的叔爷呀。对了，我倒把他忘了，他还尚在人世。不过，季札王叔公是一个淡泊名利的人呐，他早已宣称，他永远不问国事，隐居炎陵多年。可是国家到了生死存亡之秋，也许他能管，哪怕请他老人家给大夫点拨几句也有用啊。他老人家既是一个德高望重的王叔公，也是个博学多才的哲人啊。对对，去炎陵去找他老人家。去见王叔公怕是得向代王禀奏啊。王叔公是个不过问朝政的人，去见他怕什么？知道是良缘，哪料到却是孽债；知道是劫难，却有恩情在。愿布衣素裙，不施胭脂粉黛，与心上人儿五湖泛舟，到天外。单此条银，胜过这金玉宫阙，衣锦绣，配金环玉钗。大王，臣妾有礼了。哎呀，爱妃，快快起来。爱妃，寡人今日难得闲暇，要好好的陪伴陪伴爱妃。是啊，大王很久没有到后宫来了，我们王妃也太寂寞了。黛眉，王妃，奴婢去准备菜肴。爱妃，寡人亏待爱妃了，寡人很久都没有见到爱妃了。这并不是寡人不愿意，你要知道做国君的是身不由己呀。有的时候寡人在想，
不如到一个山清水秀的所在。我耕田，你纺织，只要我们两个在一起，即便是粗茶淡饭，我们的日子也是很香甜的。臣妾也是这样想的，只是做君王的做不到。虽然大王也想过，也是真心的，可臣妾知道大王做不到。是啊，寡人身负吴国王族的重托，寡人不能抛下社稷江山不顾啊。有人却能做到。我听说季札王叔公就是这样做的。是的，他能做到，只有他能做到，他是圣人。